今日芷衣出嫁，何该高兴才是，咋还苦着脸呢？总是要嫁人，外头的风雨也总要我自己去扛一个。皇族倾覆事小，黎民受苦最大，我怕我逃走了只会沦为一介畏首畏尾的懦夫，他日这天下生灵涂炭，我在婴孩的哭声中挺不知己了。